我有一场不知道打得好不好，我觉得打得蛮好的、啊。人不想先走，没有啦，这个主教本来这玩就劣势，2B 玩家的主教很劣势。那你还玩？啊？那你还玩？那你还玩？玩解人物啊。啊，第一 fuck 他。他叫的啊。前面不正常开局。前面都不用问你怎么打，前面我肯定是没打错的。一直到我想一下第几回合，大概第6、第7回合开始，就有很多可以思考的地方。他准时给我下啊，还没，他准时下阿姨耶，超夸张的。这边应该可以抢血。如果我看到阿姨，我是不是要抢血啊？对不对？哈，博人。如果我看到阿姨出来，我是不是要抢血？谁出来？阿姨。那个不爱姐啊。对啊。对啊，说那边没打错，可以。第6回合肯定也没错。这里我不下军神原因是因为我要战场，结果谁知道他这样咻一下我就没。然后这里我在想，要军神还是这个？然后算了，多抢血，没有，我在讲影片里到时候会提到的问题。就是都没打错啊，这应该是都没打错吧？来没有可惜，这种思考超久的我就想打10几分钟。哈能得进入笑。嘿！我都没有想到军神配这个还是这个，然后算了，直接暂停个6，这个。主教牌那么废啊！但他主教就是拿一堆废牌，操！2B 的主教根本没有一张牌是好用，根本没什么牌是好用的，废死！不要哭然后下一个过来战场。轻松解场的，每个要解场那卡都很亏这边我记得是4+2+3，不能减少台面压力。救！可乐有效，他超会解的，超夸张的。然后我这里想要赌一波了，结果还真的又赌到了，超爽的。逼人家对手，卡给我洗哪一手？